医师解释医学名词俗女胆战心惊。子宫颈糜烂是什么？看起来红色，现在都是讲因为子宫颈比较泛红，糜烂有可能就是溃疡的前兆。那如果你不去好好的顾它，它就变成真正的溃疡。可是变性这个名词就是良性变得没那么良性，往恶性的地方去。好恐怖、哦、有妇科的见解，其实变性这个字是比较不好的字、所以听起来最可怕的原来是变性。今天晚间九点，东森超市33频道妈妈好神之俗女家务事。